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胡歌为何选李沁？开机现场爆不演美人演人。2025年12月16日清晨，北京郊外的影视基地被寒风包围，天色尚未完全亮开，空气里浮着一层薄薄的雾。李沁站在人间有味的开机现场，身上是一件洗旧了的粗布棉衣，颜色暗淡，没有任何修饰。她呼出的白气在镜头前短暂停留，又很快散开。她反复整理衣领，指尖被冻得发红。直到胡歌下车的那一刻，她下意识往后退了半步，又迅速站定。经纪人在他耳边低声提醒，他就是男主。李沁点了点头，没有多说话，但眼眶却在一瞬间泛红。这一幕像极了他过往10年职业生涯的缩影，始终站在现场，却总在等待一个真正属于自己的位置。过去10年，李沁的名字总与高资源、低存在感如影随形。他每年主演2部以上 S 级剧，从《楚乔传》的袁纯到《人生之路》的刘巧珍，从《追风者》的沈婧贞到《庆余年2》的林婉儿，剧集一部比一部火爆，但他始终是剧火人不火的典型。观众记得他的哭戏，越虐越美，热搜常挂李沁破碎感拿捏了，可一旦问起他演过什么代表作，答案却总是模糊。七夜雪播出时，豆瓣评分 4.8， 弹幕刷屏薛子叶人设立不住。他躲在酒店房间里，把预告片来回看了3遍，发现自己的眼神还是太软。他不是没机会，而是总在错的位置。一位资深制片人坦言，在男频剧盛行的当下，李沁常被安排为镶边女主角色，依附男主成长，情感线服务主线，戏份随剧情推进逐渐边缘化。追风者中，沈婧贞本可成为独立的金融女性，最终却沦为若来的精神慰藉。庆余年2里，林婉儿的病情成了推动男主复仇的工具，即便演员表排位靠前，业内仍私下称她为高级女配，资源是顶级的，但剧本没给她留出口。该制片人说，转折悄然出现在2024年，李沁参加综艺《花与少年期》，在无人设脚本的旅途中，她主动搬行李，调解矛盾，深夜给队友煮面。镜头拍到她蹲在路边系鞋带，头发被风吹乱，笑得眼睛弯成月牙。这一幕被剪进预告片，播放量破亿。双引号，原来他也可以这么松弛。网友惊呼，综艺带来的真实感，意外撬动了观众对他非角色面的好感。几乎同时，待播剧《一笑随歌》释出片花，他饰演的神射手傅一笑在雨中拉弓，眼神凌厉，台词铿锵，我失忆，但没失魂。业内开始议论，李沁或许真要变了。而胡歌的加入，让这场转变更具象征意义。自《繁花》后，他几乎直接现实主义题材，为写讣告的边缘人，返乡的失意青年，追查拐卖案的父亲。他曾在访谈中说，我不想再演完美主角，我想演那些在泥里打滚，却还抬头看天的人。人间有味原名收山，讲述一位老厨师在时代变迁中坚守手艺的故事。胡歌饰演的正是这位守卫人。他选择此剧，不仅因剧本扎实，更因导演曾拍过《走走停停》，一部没有大冲突却充满生活机理的作品。胡歌为什么选他？答案或许很简单，因为他终于站在了能成为一个人的位置上，不是美貌标签，不是情绪工具，而是一个有生活重量、有选择能力、有瑕疵的人。
这不是情怀补票，也不是资源交换，而是创作者之间的价值共振。胡歌的选角从来不是看谁红，而是看谁对。一位与他合作过的编剧透露，他曾在《不虚此行》中坚持启用新人导演，在3滴血里主动降低片酬，支持青年创作团队。此次与李沁合作，虽无公开对话，但开机现场，他主动帮他调整戏服袖口，并低声说：“咱们这次不演美人，演人。”这句话被场务无意录下，后来在剧组传开。唐人影视的转型也为这次合作提供了土壤。曾以《仙剑》步步惊心奠定古欧美学的公司，近年悄然转向现实表达。锦囊妙录以单元案揭露封建压迫，实景搭建，素颜出镜，被赞古装剧的清流。人间有味延续这一路径，全剧在江南小镇实拍，厨房灶台、菜市场鱼摊皆由美术组亲手搭建。我们不想再做滤镜里的美食，制片人说，我们要拍出锅气，拍出油渍，拍出生活本身的粗粝。李沁在开拍前2周住进剧组安排的老宅，每天清晨，他跟着老师傅学切菜、颠勺、熬高汤，手被烫出水泡，他没喊疼，反而录下视频发给母亲，那个曾反对他学昆曲，后来又默默支持他演戏的女人。拍摄第1场戏，他要在暴雨中端着一碗面跑过3条巷子。导演喊卡后，他蹲在地上喘气，发现碗里的汤一滴未洒。那一刻，他后来回忆，我觉得自己终于不是在演一个角色，而是在成为他。人间有味尚未播出，但他的开机照已登上热搜榜首。网友争论胡歌为何选择李沁，有人说是情怀补票，有人猜是资源互换，但或许这更像是一次双向奔赴。一个渴望突破女配标签的演员，遇上一个拒绝重复自己的戏骨。一家曾沉寂的制作公司，选择用一部不热闹的剧，重新定义什么是好看。李沁的下一站，不再是能不能扛大女主，而是愿不愿撕掉标签。他曾在人生之路中说，人不能总活在别人给的壳里。如今，那个壳正在裂开。窗外，2025年的第1场雪悄然落下，厨房里，一锅老汤正咕嘟作响。